大娘，我不下车哦，还没到家。不下车也得下。哎呀，你干什么？拉我回去！把钱拿出来。什么把钱拿出来？把你包的钱拿出来。我为什么要拿出来？车费我已经给了你了。车费是给了。但是你的钱现在是我的钱了。什么是你的钱？你又不是我男朋友，又不是我老爸。明跟你说了吧，抢劫！抢劫呀、啊！哎呦，这大白天的，你是抢劫呀、啊？好，看你往哪里跑！你抢什么劫啊？哎呀，等一下，我陪你到上面去，我跟你讲。你信不信？哎呀，小辣椒！哎呀，我来啊！我打死你哦！放心，我一定会来的。哎呀！好啊，好啊，过来！哎呀，哎呦，放开啊！怎么放开？大娘，来，快！这个是我的钱，这个是我的血汗钱，你不能抢了。我等于抢，我不抢了，你赚的过年钱呢？那放手。这个也是我的过年钱啊！哎呀，我的过年钱。哎呀！你不要拿我的钱！哎！不要给脸，不要脸啊！拿来，拿不拿来？哎呀！你敢踢我？快点把我的钱拿出来！哎呀，给点颜色给你看看吧，你都不知道。哎呀！厉害的！你还想干什么？什么？刚刚不是挺收的吗？来，把我的钱拿出来，来什么来？跟我到下面去聊聊天吧。聊天啊，我不去了吗？过来，哎呀，过来，到下面去。喂，我不去，不去也得去，我不去，过来。误会了，她是我老婆来的啊，老婆的。对啊，她。那她怎么喊救命啊？哎呀，刚刚那是这样，事情是这样的，她老是拿着行李去人家那些野男人家里面。我拿我的钱出来，我就抓她回家。我原来是吵架啊！哎呀，两公婆吵架就吵架嘛，所谓家丑不可以外扬，吵架就在家里关起门来吵，你还是怕人家不知道吗？还在大马路上吵。成何体统啊！你也是，你看，我觉得你老公挺好的，然后你看，很好老实啊。哎呀，你什么美女？我不认识她，我不是她老婆。不要这，不要这样子说了，跟我回家了。这都我不打你了，跟我回家。哦，对呀、啊，男人的手是打天下了，不能打女人。回去好好说，好好劝她。哎呀，真的是很乱喊救命，以后不能乱喊救命了、啊。什么乱喊？我真的不认识他，美女。赶紧回去吧，回去吧。哎呀，这种事。夫妻在那耍一下花枪，这个很正常啊，是吧？夫妻床头吵架床尾和、啊，这种事情我见多了。那你们老婆跟我回家吧。啊，那我先走了啊。我为什么回去、啊？我不认识你呀、啊。识相的乖乖的，不要吵，不然的话，来来，有你好看。什么有我看？把钱还给我，我跟你讲。跟我到下面。我不去。对呀、啊，棍子，给你把枪，你厉害不到哪里去。确定是黑摩的？是黑摩的。哦，我的钱都抢在身上了。赶紧拿出来，你拿不拿？我放倒你在这里。在后面你还跟着我？屁股痒不痒？我这是把钱拿出来。
拿钱就来。拿！哎呀，这个是我的钱。我看你还敢不敢光天化日抢东西？不敢了，我这我还跑掉啊！哎呀，美女没事吧？没事。哎呀，这个拖拉都不要了。哎呀，正宗黑茉莉了哦，连牌都没有了哦。把你的东西捡起来。哎呀，美女是哪条村啊？我是牙牙村那边的。牙牙村啊？对呀、啊。哦，跟我们隔壁不？不远不？哎呀，刚刚从广东回来，哎呀，就遇到这个抢劫犯了。哦，你怎么坐到这种车啊？人家贼头鼠尾的人啊，你不要坐他的车。哎呀，看到他刚刚，哎呀，说话都说的那么好听了，哎呀，被他骗了。啊，小人吝啬这种人就是这样。对呀、啊，哎呀，谢谢你啊，帅哥。不用客气，我们相救。先把你送回去，等一下把这个车拉到派出所去，我们报案。对呀、啊，必须报案。像这种人，像这种黑摩的，惩治于法。对呀、啊，不能让他逍遥法外。对对对，派出所，拉你回家。否则让我遇见嘛，不然的话，后果不该设想了吧？对呀、啊，哎呦，他一人就被他拉到上面去了。哎呀，这样的话，我的青春都被他这样子损失了。唉，好在有我遇见啊。哦，对呀、啊。吓死我了！坐好了啊！坐好了。坐来，这里不是你家。是啊，这里真是我家里。不是你家，还是住这个你砖房啊？对呀、啊。啊？准备要翻新了。怎么样啊？对呀、啊。你一个人在家？对呀、啊，我家就剩我一个人了。就剩你一个人吗？对呀、啊，那父母呢？父母不在了。父母不在了。对呀、啊。那你的姐妹啊？没有啊，我就是独生女的。独生女啊？对呀、啊。哎呦，这么可怜啊！父母又不在了。那干嘛？哎呀，你给车费呀、啊？什么车费？这个车都是刚才那个黑摩的了。哎呀，这个帽子的也是他的。哦，就是你送我回来呀、啊？哎呀，我也不是那种人。不用了，不用，不用，不用了。哎呀，只要你把你安全送回家。就 OK 了，我就完成任务了不？哎，怎么不要？要不进我家吃个粥先吗？我肚子也不饿，其实肚子也不饿啊。啊，哎呀，没什么，等下你吃完粥，我跟你一起去报案。哎，四哥，哎呀，冒昧的问一下啊，那你结婚了没有？我啊？哎，对呀、啊。我没结婚。你还没有结婚呢、啊？是、啊。哎呀，我本来想回来是相亲的。相亲呢、啊？对呀、啊。这样。哎呀。我都30多岁人了，在家里面的环境也不是很好，人家也介绍过几个，都没相成。老实跟你说，哎呀，人家都不懂你人品这么好，人家都看不上啊。啊，在现在啊，人家都要求有车有房有全款，这些我都暂时没有。哎，其实有车有房这些，我不在乎，只要人品好。哦，哎，就可以了。这样啊？对呀、啊。你觉得我怎么样？我觉得你挺漂亮啊。哎，要不我做你女朋友？这么直接啊？哎呀，反正我觉得你这个人还可以啊，所以说我就直接一点了。我都觉得有点不好意思，幸福来得太突然了。哎呀，嗯，哎呀，也没什么不好意思啊，反正，哎，难带。哎，要娶老婆吗？女大爷，对，男大当婚，女大当嫁啊。对呀、啊，那就这样吧。那我们先试着了解吧啊。既然把你送回来了，那你先回家吃完粥，等一下我跟你一起去报案，把那个坏人惩治于法啊。哎，那是啊，那要进来啊。好好，那好，我进去喝杯茶吧。啊，等一下再去报案了。啊，真是好人有好报啊。慢点哦。